一、二、三、四，刷落伊声响，音缘过三通。烈风台上一出风救风，戏中问风中，世间情理最苦楚。女人啊，总是心为情狂。我求天成全我，对随你做翁仔某，谁知伊心风雨，受尽天怨妒。爱你若是错误，因缘谱上情难渡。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风求红，凤求凰》，这是杨静小姐最新的专辑的歌曲之一，作词作曲呢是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 B 麦啦麦啦的歌曲，小调歌曲哈。这个我们看到麦啦就知道最后一个音是什么啦啊。这是一首 B 麦啦的歌曲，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啦。也速度呢是几分钟，有70拍。我们来听一下节奏，1、2、3、4，这都是也速度啦哈。我们来先看一下这首歌呢哈，上头前这句哈，千里姻缘，这是哈，哪参唱来唱戏剧这个开场白哈，唱戏剧头前有这个哈，两三有3个小节哈，就是安尼一句啦哈。来，咱嗦啦嗦嗦啦嗦啦嗦瑞瑞咪2、3、4，千里姻缘，再一次来，千里姻缘，2、3、4。瑞咪瑞哆哆瑞嗦啦嗦咪瑞，再一次，瑞咪瑞哆哆瑞嗦啦嗦咪瑞，忙跳跳。接下来呢是间奏4小节，来，我们从头。千里姻缘，忙跳跳，1、2、3、4，2、2、3、4，3、2、3、4，咪咪啦啦嗦嗦咪，瑞瑞咪咪嗦啦2来，咪咪嗦咪咪啦啦嗦嗦咪。瑞瑞咪咪嗦啦，刷落一声响，音缘过三通。来，刷落一声响，音缘过三通。刷落一声响，音缘过三通。啦啦嗦啦哆瑞瑞咪瑞哆瑞咪2、3、4。啦嗦啦哆瑞瑞咪瑞哆瑞咪2、3、4，烈风台上一出风救风，再一次来，烈风台上一出风救风，2、3、4，接下去哆啦啦嗦啦嗦嗦咪，哆啦啦嗦啦嗦嗦咪。我们要注意看一下这个戏中问风中，这个风中的中呢哈，头前这个嗦是短的，你看阿拉伯数字嗦的底下有2条线，有没有啊？我们知道呢，线条越多就越短这个咪呢只有1条线所以这个嗦是1/4，这个咪3/4。戏中问风中，
伊中门风中，拉哆瑞瑞咪嗦拉嗦嗦咪，拉哆瑞瑞咪嗦拉嗦嗦咪。世间情理最可错，世间情理最可错。世间半拍，情理呢？情理呢？瑞瑞咪，这是一个切分音，最后也是一个切分音。错前短后长，来，世间情理最可错，如人啊，咪瑞哆瑞，瑞哆咪瑞哆哆瑞哆啦，咪瑞哆瑞，瑞哆咪瑞哆哆瑞哆啦。女人啊，总是一心为成功。女人啊，总是一心为成功。好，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啊。那再来就这个副歌了。来，我们从这个破题的这个地方清唱这个千里姻缘这个间奏4小节，我们就给它跳快速跳过去来。千里姻缘2、3、4忙迢迢，间奏4小节之下呢之后呢，刷落声响儿，姻缘过3通儿。烈大上一出风救风2、3、4，伊中门风中，世间情理最可错。女人啊，总是一心为成功。好，主歌结束，我们来进入副歌。哆瑞咪咪咪嗦嗦咪。哆瑞咪咪咪嗦嗦咪，来，我求天成全我，搁一摆来，我求天成全我，嗦咪啦，嗦嗦啦，嗦嗦咪，嗦咪啦，嗦嗦啦，嗦嗦咪，对随你做翁某，翁某，这个后面还有一个嗦对随你做，对随你做翁某，咪瑞哆哆啦哆，咪瑞哆哆啦哆，这个哪在呢？翁某这里还延长半拍不但是这个3/4这1/4、3/4，某这里还有半拍这里有一个弯弯的连接线把它连起来，所以这个我们唱谱的时候这个不用唱，但是某这里还有半拍唱这个歌词的时候要拉长到这里。好，过来呢，哪在咪瑞是后半拍，咪瑞哆哆啦哆，哪在一心风雨，哪在一心风雨，哪在一心风雨，瑞瑞咪嗦嗦啦嗦咪瑞嗦嗦啦嗦，这里还有一个半拍的嗦，我们刚刚唱着昂阿莫的时候就介绍过，这个嗦也是有一个弯弯的线连接线把它连起来，所以这个唱谱的时候不用唱，但是所以这个咪呢就是后半拍，第一拍的后半拍来。哪在一心风雨，受尽天怨多，天怨多。这个前半拍，这个是嗦还是晚这个哆在后半拍。哪在一心风雨，受尽天怨多，哆瑞咪咪啦嗦咪，爱你若是错误。哆瑞咪咪啦嗦咪，爱你若是错误。好，瑞哆瑞咪瑞瑞哆瑞哆啦，瑞哆瑞咪瑞瑞哆瑞哆啦，
阴霭破上真难躲，阴霭破上真难躲。来，我们从副歌来。我求天成全我，对随你做阿某。哪知一生风雨，受尽天怨妒。爱你若是错误，阴霭破上真难躲。哆啦哆哆啦哆，这个拉呢，跟这个几家的这个拉一样，你看都是2条线，有没有？这个只有1/4拍。阴霭破上真难躲，你会像一只，你亲像很短，有没有哈？啦哆哆啦哆，瑞瑞咪嗦嗦啦嗦嗦咪，嗦嗦啦嗦跟这个天万斗这里一样延长半拍，有没有？延长半拍，那个所以这个哆呢这个咪在后半拍，这个嗦咪呢也是后半拍来，啦哆哆啦哆，瑞瑞咪嗦嗦啦嗦嗦咪，你亲像一只失情的冰河，你亲像一只失情的冰河。瑞瑞瑞咪哆啦，瑞瑞瑞咪哆啦，无恋向相邀，无恋向相邀。来，我们从例来，1、2、3、4，你亲像一只失情的冰河，无恋向相邀。来，你来，啦啦哆哆啦哆，你亲像一只失情的冰河，无恋向相邀。啦哆哆啦哆，瑞瑞咪咪瑞哆啦，2、3、4，啦哆哆啦哆，瑞瑞咪咪瑞哆啦，2、3、4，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咕，有一个转音收在这里，咕，请把转音带进来哈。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2、3、4，来，我们从副歌来，把副歌整个连起来，来，1、2、3。我求天成全我，对随你做阿某。哪知一生风雨，受尽天怨妒。爱你若是错误，阴霭破上真难躲。你亲像一只失情的冰河，无恋向相邀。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好，唱到这边第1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4小节，1、2、3、4，2、2、3、4，3、2、3、4，4、2、3、4，然后反复反复呢在哪里？伫遮山路一声响，继续唱佮唱甲爱你的心上甲嘴咕。隔壁的23小节的这个果只有高帽子1，那高帽子2在哪里？在下面呢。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2、3，我求唱到我求这样呢，看到一个蛇钮的符号，再一次给大家介绍蛇钮的这个符号呢，有一个特性，就是你看到蛇钮的符号，请回头去找前面的蛇钮在哪里。伫遮伫副歌遮我求天所以你看遮嘛，我求有没有所以就要反复。第2遍呢爱你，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2、3。第1遍鼓有4拍，然后间奏4小节第2遍呢鼓剩下3拍，然后我求天接副歌一直唱，又个唱甲我爱你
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2、3、4。FINE 就结束了，所以这首歌呢，总共要唱2遍半。刚才第1遍我们已经逐字逐句的给大家介绍，来，我们来唱第2遍。好，在这边1、2、3、4，2、2、3、4，3、2、3、4，4、2、3、4，刷落一声锵锵，一面过三通锵。烈风带上一出风球风，2、3、4。彼中问风中，世间情理最苦楚，女人啊，总是一心为情公。我求天成全我，对随你做阿某，哪知一生风雨，受尽天怨妒。爱你若是错误，阴缘谱上真难度。你亲像一只失情的猛虎，无能向相邀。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2、3。我求天成全我，对随你做阿某，哪知一生风雨，受尽天怨妒。爱你若是错误，阴缘谱上真难度。你亲像一只失情的猛虎，无能向相邀。我爱你的心，上甲嘴咕咕，2、3、4，停。这样呢，这首歌呢，风球红，凤求凰啊，这个是杨丽小姐的杨静小姐的演唱就唱完了啊。请大家要注意呢，一开始破题的时候呢，千里雁儿是望迢迢，1、2、3、4，2、2、3、4、3、2、3，继续刷落一声响锵，阴缘过三通锵。我这个锵是这个伴奏呢打了一个小锣锵这个，然后接下去呢就继续往后面唱所以前面这一题这个呢就是很像我们唱京戏的破题唱有一个女生 solo 一样这个跟这个最近呢翁立友先生演唱的这个刀马旦有异曲同工之的效果了前面solo 女生呢清唱了一句然后这个间奏4小节再来刷落一声响锵，一面过三通锵，烈风带上一出风球风，2、3、4。杨静小姐唱这首歌呢非常别致，很好听欢迎大家呢先到 YouTube 来去这个看一下呢她的 MV， 再回来练唱这首歌。就更有 feel， 觉得更好听了石国人老师实在是好棒棒。没有，要给大家这个自我推荐一下，岳云老师也好棒棒了这个新歌一出来，我就赶紧呢赶快把谱打好，来跟大家分享来跟大家交唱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